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扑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473集。今天的话呢，我们把镜头呢再次回到赛博坦制，给大家分享的是一个能量金盔甲系列的这个雷龙淤泥。那么这也是这一阵子呢疯狂给大家做的赛博坦制的恐龙小队当中的其中一款了。然后它这个能量金爆能量金盔甲系列自然又不同于 Deluxe。啊，也不同于 Warrior Class 啊。那这一款的话呢，有一个让我一定要先吐槽的，就是这根本就是山寨玩具才会发生的一个状况。它的后方呢有一个巨大的龙形头的背包，它本身是有个重量还蛮沉的往下坠的，但是它后面呢有一个卡扣，在这个地方你看到没有？这里这个地方灰色的这个部件往上推，要扣进这个里头，这是固定背包的一个方法。那你这个简直是把地心引力当成是不存在一样，你这种凸跟凹的结合，要么是由上往下扣啊，或者是两侧这样组合，结果你凸从下往上扣，然后你这个凸还比较多的配件，它不是一直把它往下掉吗？是吧？所以就那侧边也没有辅助的一个组合的卡扣，所以它这个背包会一直往下掉，这个在把玩上是有一个非常严重不爽的一个问题。那么以龙形态来讲，正面来说啊，不，以人形态来说，正面是没有什么问题啊，就空洞啊什么的都是补得很好。但是你翻到后面的话呢，有一个组合，变形的时候需要的这个空洞啊，非常非常的巨大，手臂后面啊，各种空洞都出来。尽管这些都是为了收纳拳头或收纳大腿啊，这个我就不跟你计较这么多了啊。那武器我觉得有点意思，这应该是长矛了啊。那由于变形的需要呢，这个手是可以折这个角度的啊，所以有一个可以骑士冲锋的一个感觉。那么这款玩具还有另外一个很大的毛病，就是它的站立性非常的弱，它的脚后跟原则上这一块是空的，各位看到这一块是空的，它很容易往后倒。那在变形的时候呢，膝盖这个位置的话呢，如果你膝盖要曲折是没有问题，可以曲这么多，你要它站立的时候呢，请记得一定要到这边，它有一个阻力，记得往前面推到底啊，推到底。在这个情况下的话呢，人物的话呢，站立性呢才会比较得到一个好的一个表现，不然它很容易往后倒的。那它的可动呢，头是不能动。为什么头不能动呢？因为它有一个盔甲会盖上来，如果你头转动，它就不能够顺利的组合，所以它头部是直接卡死的，直接一个造型而已。手臂的话，这里翻起来啊，有点诚意的一个胳膊的一个关节，用球形关节呢来给手肘做一个弯曲，也顺便呢代替了二头肌的转动。脚的话前后左右踢没有问题啊，这个球关已经是有点偏松了啊，那没有接地的关节。然后我觉得背后吧，就是背包啊，太糟糕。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它的一个着装之后的样子。首先的话，你可能必须把这个脚稍微往前推一点，你直接把整个背包往下拉就可以了，它后面这个弹簧呢啊就会弹上来啊，这个地方啊就很快速的呢就变成了另外一个是狂战士的感觉嘛。那这个时候我们再给各位看，你看这个背包，你看这里有个凸啊，跟这个结合啊，你把它往上推啊，你把它往上推，它还是一样，它的组合是非常的不给力的啊。那主要还是它的卡扣只有上由下往上扣，然后背包又是偏重的状态下，就会有这种很不妙的一个状况啊。反正我已经有点放弃这个背包的处理了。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透明的部件，一个恐龙的头吧。那这个感觉你本来是雷龙吧，但是你这个也应该是雷龙的头了，应该是他自己的一个头雕，帅不帅啊？我觉得还是挺帅的。我们再变一次给各位看一下，你后面整个是推空，这样子把它给放进去，到这里卡进来，然后把这个背包往上推啊。这个设计我觉得还不赖，但是你这个地方扣不紧，或者是你只能拿后面。这样就不会有问题，那你玩的时候就是整个是捏在后面，这样就没什么问题，但是感觉就是有点不爽，对不对？那我们要把它变形就是怎么样，我为什么说要把这个往前面一点，是因为这样方便我们把这个部件整个往后推啊，这样拿出来 OK 好。龙形能量盔甲组合完成，有啦，还是有点乐趣啊。我只是抱怨这个地方扣不稳的，变成说你把玩的时候你都手必须拎着后面，这一点是让人觉得比较不是那么优啊。这款再怎么样好过跟大黄蜂合体的那个飞镖啊，再怎么好过它了。那我们变形是很简单非常直觉的啊，这个把拳头收进去啊，腰身记得
啊，旋转180度，哎，这个球杆整个都是已经偏松了啊，才完没几下就已经偏松了啊，这个腰部旋转180度，好吧，然后这个就非常直觉了啊，我们把这个头给往上翻，手臂躲开，然后呢翅膀包覆上来到前面来，它的龙形态我要给高分哦，哎，这样子，然后拳头这个原本的人形下的外摆内收啊，就是二头肌的部分呢做一个前后的转弯，那这个后面的话就很直觉吧，相信大家啊看一眼也就知道了，就直接往由下往上包，两腿合并一下，然后呢这个地方中间这里稍微对准一下就可以了，把这个下压，手脚的话呢做个简单的一个调整，最后就是怎么样，他的武器，刚这个武器啊，伸着这个地方先不要折进去，这里有个凹槽啊，就是对这里，那这个应该没有什么难度了啊，就把它给扣上去，好的，扣上了，那么呢这个就是我们这一款赛博坦制里头能量金盔甲系列的雷龙淤泥啊，变形就完成了，体型挺大啊，它这个是一个Deluxe 等级的玩具，如果头尾加起来大概刚好是两倍啊，非常的有分量，那我从正面来看，有点意思，它的龙形我真的是喜欢啊，这个龙形对不对，就一整个还算很完整，然后比例啊什么很漂亮，唯一可以动的地方啊，除了手啊是脚的话，就是这个嘴巴可以张开，张到这么大，而且还有一个类似牙齿的刻画啊，虽然我觉得你不是吃草的吗，吃草了怎么会有尖锐的牙齿呢，对吧，然后这里有一些空洞啊什么的，这都不是很重要了啊，我觉得龙形态如果上个墨线呢、啊、做个消光处理，其实也是看起来也是有点看头了啊，那么这一款的话呢就是人形的关节各个松散啊，让我觉得比较不爽，那么那个盔甲组合的话就当成是一个小加分吧，那龙形做的还不赖，那就给各位做个简单的小分享，各位了解一下就知道了，那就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